如何用 PS 的 AI 功能对你的照片重新构图？照片打开进 PS 之后，我们可以找到裁剪工具，这时候下方就会出现一个生成式扩展，在这里边我们可以设置好你想要的比例。设置好比例之后呢，它有横宽的比例啊，我们可以在选项栏这里边点击这个图标，高度和宽度互换，变成我们的竖版。按住 Shift 键加 Alt 键，以中心进行扩大。扩大之后呢，我们直接双击鼠标。这时候 PS 的 AI 将会对画面进行自动填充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效果，整体还是不错的啊。我们放大看一下细节。好，从这里看，我们下边是原图，上边是填充的。 PS 的 AI 功能目前填充的质量还是比较低的啊，对于要求高的照片呢，可能效果不会特别理想啊，就是放在网页上看问题还是不大的。我们对比一下原图。如果喜欢我的课程，一定要记得点赞关注。